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来做的这一道料理是甜豆炒鸡丁。首先来介绍一下我们准备的食材。甜豆我们准备了200克左右，鸡丁80克。至于配料，只要切少许的辣椒就可以了。调料的话，我们加8到10克的酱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来处理食材咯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处理好了食材咯。我们已经把甜豆洗过了，然后头尾都去丝掉了。接下来我们下锅的时候，只要加少许的辣椒下去爆香，然后鸡丁先下去炒好以后，炒个半熟，然后直接加上甜豆，再加上酱油做调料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准备下锅咯。好，我们现在要准备下锅了哦。我们开中火就可以了。先把食用油倒下去，稍微热锅一下，我们先把那个辣椒先放下去爆香。稍微爆香一下就好了。接下来我们可以放入鸡丁，先下去炒，炒到半熟为止。好，我们先加一点水，接下来再加10克的酱油。让酱油先滚一下，让它先有香气出来。酱油现在已经滚了，我们现在已经有酱油的香气了。接下来把鸡丁以及酱油先炒匀一下，先炒到半熟为止。好，现在已经差不多半熟了，我们可以放入甜豆了。好，甜豆已经全部放下去了，接下来我们继续翻炒，让鸡丁跟甜豆可以充分混合在一起。好，现在都炒匀哦。接下来我们要盖上锅盖，让它焖个2到3分钟。好，我们现在盖上锅盖咯。好，现在已经2分多钟了，我们翻开锅盖看一下，再翻炒一下。甜豆跟鸡丁都已经熟了，我们可以准备起锅了。好，先把火关掉，起锅咯。好，我们已经完成今天这一道料理——甜豆炒鸡丁。甜豆爽脆的口感，滑嫩的鸡丁，去搭配辣椒以及酱油，这是一道老少咸宜的料理哦，也很适合拿来做便当菜，它非常的下饭。好，我们今天的料理就到这边结束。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留言，并开启小铃铛，推荐给大家。希望大家用餐愉快，拜拜。